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 YouTube 黄金3小时。如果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。第一次看我的视频，请您静悄悄的给我一个 like。把洋葱和苹果放锅里蒸一蒸。第一次见这个做法，作用厉害了，学一学。近年来，随着人们对健康饮食的关注度逐渐提升，越来越多独特食材搭配和烹饪方法得到了广泛的关注。其中一种颇具创意和惊喜的烹饪方法引起了我的兴趣，将苹果和洋葱搭配放入锅中蒸煮。这不仅是我第一次听闻的做法，更是其所带来的惊人效果让我深感好奇。今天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苹果和洋葱都是生活中非常常见的食材。一般苹果人们用来当做水果来吃，而洋葱则用来当做配菜。凉拌洋葱、炒洋葱都非常好吃。下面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洋葱。我们在市场上可以看到不同种类的洋葱，常见的有白皮洋葱、紫皮洋葱。今天我们最好是用紫皮洋葱。紫皮洋葱的营养价值要高于白皮洋葱。我们把洋葱切成2半，今天我们用到1半就可以了。然后将它切成洋葱丝，尽量切得薄一些，这样可以使它的营养价值更容易释放出来。切好之后放入碗中，把洋葱抖散一些。洋葱中营养物质含量丰富，能够提供人体所需的营养物质，具有一定的营养价值。洋葱是日常生活中比较多见的食物，其营养物质含量丰富，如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、粗纤维、硒和黄素等物质，也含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、胡萝卜素、钙、磷等营养成分。适量的食用能够为人们提供多种所需的营养物质。平时我们可以多吃一些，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。抖散之后先放在一旁备用。下面再准备一个苹果，加入清水把苹果打湿，再加入食盐把苹果搓洗干净。苹果在种植的过程中多多少少会喷洒一些农药，而且许多商家会在表皮打上一层果蜡，很多朋友就会觉得清洗麻烦，所以直接把皮削掉。其实苹果皮含有非常丰富的营养，苹果带着皮一起吃会更好。而食盐的摩擦力比较好，用食盐来清洗苹果可以增加与苹果的摩擦力，这样可以把苹果搓洗得更加干净。搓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再用清水清洗一遍。洗干净之后，把苹果对半切开，分成2半，再切成4份。然后把苹果核去除，果核吃起来口感不好，而且果核含有对人体不利的物质，所以是不能吃的。然后将它切成片，尽量切得薄一点，这样可以使苹果的营养更容易释放出来。苹果的营养是非常丰富的，膳食纤维比较多，由于现代人食肉油较多，蔬菜水果较少，苹果可以做很好的补充。而且苹果的膳食纤维是可溶性纤维，口感较好，
大多数人都可以接受。苹果含维生素、矿物质较丰富，如锌元素是人体必需的营养素。然后再把苹果切成条，切好之后和洋葱装在一起，然后戴上一次性手套，将它们抓拌均匀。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。抓拌至这样，让它们均匀的混合在一起就可以了。下面准备一个大碗，大碗上面扣上一个小碗，把洋葱丝、苹果丝放在碗旁边。像这样就可以。下面准备一个蒸锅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碗放进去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煮开。煮开之后再转小火，让它蒸上20分钟，使食材的营养充分的蒸煮出来，这样口感才会更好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来看看，好香呀！满屋子都是苹果、洋葱的香味，食材已经蒸煮软了。苹果蒸过后，它的营养会更容易被人体吸收。然后把食材夹出来放在一边。现在把碗拿走，我们可以看到苹果和洋葱的营养已经释放到大碗中了。这个汤水金黄金黄的，看着就很好喝。我们将它放凉一些就可以享用了。这道洋葱苹果水口感清甜，口味独特，喝起来夹杂着苹果和洋葱的香味，非常的好喝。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都是适合的。现在天气多变，而且雨水多，我们常常会出现喉咙不舒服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多喝这道汤水。喝完之后喉咙会感觉舒服很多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